刚差点儿啊！差点不会的。我们又来看看今天早上能不能一手燃啊？这里的这巴素啊，巴素的海拔要比芒康要低一些啊，试一下。哦，它居然还是熄火了。啊，熄火了！我们再来试一次，再来试一次啊！哎呀，哦，这下着了！哎呀，这儿海拔大概有3300，大概是这个样子，比昨天那儿呢海拔要低了几百米。刚刚第一把打燃了，但是呢，好像怠速不太稳定，又给熄了。2把，开心，这是开心的。某某老师正在那边收拾车，看看今天早上本田的表现是不是一如既往的。你今天打了几枪？我今天打了1.5枪，算是。1、2。哎，刚刚差点儿啊！差点不会的。感觉有点喘不上气来呢。刚刚打着以后，马上这个怠速就稳定下来了，挺好。出发了。今天天气非常好啊，阳光特别好。